脸凶神恶煞闯进咖啡店里，急忙从包包里掏出物品，但仔细一看，竟然是一把空气枪，还当场对天花板开枪射击，店里客人全吓傻，老板也赶紧将黑衣男劝离，但惊人枪响，巡逻员警早就听到，赶紧现场将人逮个正着。事发位在南机场夜市旁的咖啡店，平常人潮众多，当时范闲不管店里客人多，就在店里连开三枪，离去前甚至拿桌椅想要砸店。只是南机场夜市旁怎么会无故传出枪响？警方调查后发现，王姓范闲供称是因为一名蔡姓小吃摊的老板跟他借了25万元，但对方不但迟迟不肯归还钱，甚至还避而不见。王姓范闲气得向蔡姓男子的好友，也就是咖啡店的老板刘姓男子，要求他把人交出来，但对方却声称不知道人的去向，让王姓范闲觉得是故意袒护，愤而开枪警告。循着这个声响哦，然后在一间店家外面哦，发现一个王姓范闲哦，他急忙奔驰而出哦，然后在他的手提的这个黑色公事包里面哦，有查获一把这个空气枪。35岁的王姓范闲是个药头，有多项毒品前科，一直说对方欠钱才会冲到咖啡店里呛虾，幸好巡逻员警刚好经过，及时压制范闲，没让冲突持续扩大。记者杨忠胜、陈正茂、王千林台北报道。